白色休旅车停在路边，熊熊火势不断燃烧，还冒出阵阵黑色的浓烟。为了避免发生意外，警车停在后方进行戒护。火烧车意外发生在22号下午，许姓男子开车载朋友从台北出发，要前往云林斗六，才刚下虎尾交流道，车子突然就烧了起来。消防队到场拉起水线进行灌救。路过的车辆都小心翼翼减速通过，休旅车被大火烧得面目全非。消防队到场不到5分钟就把火势扑灭，持续洒水降温。扑灭火势之后呢，再打开引擎盖做最后的确认，是不是有其他的异物或东西在现场。这起火烧车事故没有人员受伤。事发前，许姓男子听到引擎有故障的声音，车子才停在路边，没多久就烧起来了。在停红绿灯的时候，他就引擎开始有点抖动，就怪怪的，然后赶快停旁边打空挡，然后熄火，然后他引擎就开始冒火，还有人没这样。许姓男子跟朋友赶快下车逃生，发生惊险情况还心有余悸。他强调，这辆车的车龄大约4年，平常都有固定保养，开车过程也没有异常。火调小组后续要调查是什么原因才会发生这起火烧车的意外。华视新闻吴建宏、林建文、杨忠义云林报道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